来继续来看新北市南口有民众翕到这个惊险的画面，妈妈带着囡仔出门，竟然是妈妈骑机车，囡仔家己驶这种电动的卡丁车。尤其是这个卡丁车车身真低，赛车驾驶根本就看袂到，这真危险哦。依照着规定，这种卡丁车是袂当驶就路。社会局嘛已经介入调查，讲这位妈妈恐惊已经违反着二小法，相关的当罚款60万。小姐骑奥多麦边仔对一台电动卡丁车，对面赛车，佫是一个看起来敢若超4岁查甫囡仔。已经是这毋是遥控车，查甫囡仔佫家己碰hand道路，伫咧大路中倒滑，喊过违拼，全部扣翕落来。地点就位在新北市林口忠孝路666巷，这边紧邻市场跟学校，车流量非常大，还有公车经过，非常的危险。这样是很不应当，而且那种车子也不应该在马路上走。我觉得这也很危险呢，那个小朋友等一下都会撞到车，怎么办呢？真要看影片，一般电动卡丁车的高度超伫咧60公分左右，若无到机车椅子化，甚至比汽车引擎挂搁较低，等于伫咧视线世界所在，赛车驾驶根本看袂透。因卡丁车属休闲用途器具，行驶于一般道路已违反道交管理处罚条例。会去了解家长的怎么样子的一个因素导致这个孩子在道路上面有这么危险的一个这样的行为，但我们要这个严正的要呼吁家长。家长行为社会局介入调查，除了电动卡丁车本来就袂当驶上坡，相关扣罚3600，家长嘛违反二小法，互囡仔伫咧危险的所在是会当罚款60万。敢希望家长唔通因为方便，就互遮尔细汉的囡仔放牛食草，一定要顾条条，才袂互因发生危险。Hello， 我是雷亚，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